个小花球的天竺葵，但是它的花量非常的大，而且它有一个特性呢，就是整个植株长得是非常健硕。你看一下，它分枝性非常好，然后每根分枝上呢都有非常多的花线。这个花就是开过之后，它又容易播出来，这样一茬接着一茬，非常的勤开。它的特性呢是源自于它的花色，你看一下整个花色呢，它虽然是单瓣的，但是却给人一种重瓣的感觉，因为它的花瓣是这样的朝内裹的，就裹得非常的繁华，然后整个花色是开过之后它颜色会加深，所以你在长时间之内看到它都是呈现出深色调的一个效果，而且它的花瓣呢又属于外显内深的一个颜色，所以整个呢看上去就特别 Q 萌可爱，而且一整年都这样开花。但是呢它也有个一个缺陷，就是呢温度低了的时候呢，它花苞不太容易开正打开，所以这个品种它的整个长势来说的话，我觉得也是非常适合我们的家庭阳台环境，但是我建议大家尽量给它光照充足的地方，然后可以让它实现巨大的爆花量。赫赫的花园实现我们的花园梦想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